我很喜欢里面一句台词，就是乐观不代表快乐。对，那我只是很乐观的活着。那我相信不是我而已，是大家都是这么的努力的活着，因为我们就是还有气息，我们就是还要努力，我们就是还要过每一天，我们就是。好，来看一下右前方的摄影大哥。好，这边。好，看到风景。好，看一下右手边的摄影机。好。太远了。好，这边。我觉得就坤达，其实在那个开拍之前，很多圈内的人跟他合作过的人，或者是认识他的人，其实他的风评很好啦。对啊，然后见到面也觉得，哎呦，怎么这个人这么好笑啊？这个人真的很幽默，他看待所有事情都，你会看到放下两个字，他没有什么事情放不下的。然后我会觉得他的幽默感是我很喜欢的，所以他每次来我都很期待。那刚好赵世奇这一个角色也超级幽默，对我而言，对整个故事而言，我觉得他很幽默啊，怎么了吗？怀疑啊？可能比较冷的幽默。对，就是那种冷箭型。然后因为我就很喜欢这种冷箭的幽默，所以认识他之后，我也觉得这个人真的是很有怎么讲啊？要夸奖你，我也是要很难。你帮我算了。我很喜欢里面一句台词，就是乐观不代表快乐。对，那我只是很乐观的活着。那我相信不是我而已，是大家都是这么的努力的活着，因为我们就是还有气息，我们就是还要努力，我们就是还要过每一天，我们就是还是要防疫，我们还是要戴口罩，就是大概就是这种逻辑去架构了林淑芬的勇气，也给了大家勇气。每一天除了演完哭戏之外，后来会到家也好想哭，就会觉得自己怎么，其实应该说每一天拍摄时间都很长之外，你会觉得好像怎么去测试这真的是你真的很想做的事情，你好像仿佛回到那13年前下定决心说我要成为演员的那一个自己，好像对那个小巴说，你现在那时候你不是说你要当演员，那你现在嘞这么辛苦你还要吗？可是当一切过去之后，你会发现眼泪擦干，你会发现就算拍摄10几个小时，流了泪，还是很喜欢你就知道这好像真的才是你真的想做的事。真正打动我演这部戏的第一句话，就是伟忠哥跟我说的那一句话。他说，他是跟大家讲啦，那时候他说，是时候让台湾好好的有一个喜剧了，然后让大家很开心，因为现在的氛围，不管疫情也好，或者是在之前，就是很多我觉得辛苦的人太多了，我们要让大家开开心心的，轻松一点，对，努力开心的活着，然后让你乐观的有理，对。